哎，大家好，我是电脑阿达。那之前我们开箱过另外一台电视盒子哈，那叫 Dream TV 梦想盒子 X3 哦。那这次我们要开的是它最新推出的产品梦想盒子4革命。跟前代最大的不同就是说，第四代内建的规格做了提升，让梦想盒子4可以直接支援 8K 的影像播放。那接下来我们先开箱，再来继续介绍它的详细规格。直接开箱。那上面就写着 8K， 这台最主要的功能就是说它可以播放 8K 的影像。最上面的是说明书，还有保证书。那旁边这里就是梦想盒子革命。那下面这里充电器，然后 HDMI 的线，还有一个一般版的遥控器。那这个一般版遥控器呢，它相对起来没有那么好用。但是现在你只要购买梦想盒子4革命的话，它就会另外再送你这一组。这个呢就是支援影音命令，然后也可以像滑鼠一样用手势操控。它这边后面电池盖打开，下面这边还有一个dongle，我们就直接插到机器上面去就好了。首先我们看看它的外观哈，在前面这边呢，大家可以看到一个面板。然后通电之后，它就会显示现在目前的时间。后面呢，它有电源孔、RJ45 的网路连接副、HDMI、AV 端子、光纤的那个音源连接副。那有一个 USB 3.0、USB 2.0， 还有一个 Micro SD 插槽，可以拿来放影片啊、放音乐哦，都没有问题。那在它的规格部分呢，跟上一代不一样的是，梦想盒子4采用的记忆体提升了一倍，由前一代的2G 变成 4GB 润。内存的空间由原来 16G 变成 32G， 可以存更多的图片啊、APP 等等。那以这种电视盒来说，算蛮高规格的一个等级。那系统部分呢，它由 Dream OS 3.0 提升到 5.0 版。那网络速度呢，它一样是最高支援到 1000Mbps， 它也支援 2.4G 与 5GHz 的一个无线网络。这一代最大的进化就是说，它可以播放不卡顿的 8K 影片。哦，那等一下我们会实测。那现在大家看到就是开机完毕的 Dream TV 的主要画面，那跟之前都一样，它一样有主萤幕，那也有应用程式跟本地设定。主萤幕就回到这边，我们可以在这边去加解，再增加一些捷径。那我们也可以在应用程序里面直接去看 YouTube 或者是看 Netflix 之类的软体，它也帮你做好一些分类。假设说我们直接点选所有应用程序的话，里面就有它的所有应用。那我简单为大家介绍一下最基础呢，像我们现在进入 Netflix 呢，这边就可以看到 Netflix 的所有节目，你用这个滑鼠去控制，相对就很方便，上下滑动都很好用。那假设我们要看《鬼灭之刃》，那我们一样可以看 YouTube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测试一下真正的 8K 影片。那我们直接从 YouTube 里面去找一个 8K 的频道来进行播放。现在可以看到我的品质选的是 8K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直接播放看。大家可以看那个画质非常非常细，那等一下我们会用小米电视自己的 4K 下去看，来对照看它是不是真的是 8K。 如果一般的 4K 电视是放不出 8K 的效果的。好，我现在是切到小米电视本身的那件 U2， 那我们现在直接看一下它的画质，那大家可以看它最高就是到 4K 而已，这 4K 画面。认真讲，其实 4K 跟 8K 在 4K 电视上看差异不大，但是我们只是要为大家 demo， 就是说它是真的播得动 8K 的。另外呢，这一代跟上一代它最大的差异是它的多语命令，可以直接按上面的 G， 动作片，网路上热门的动作电影有拆盘专家二、探的天能以及其他。哦，也可以这样子。台南今天天气。台南今晚局部多云，气温17度。其实呢，除了刚刚我们介绍的这些基本功能以外呢，还有一些进阶功能，但是我们这边不会为大家做介绍。这边介绍的是一般的干净版。
大家也可以自己安装一些线上直播的电视台的软体。潜伏期特别的短，好，那是后面就看到一些相关的，好，这些潜伏期就变长，所以有时候相关这些科学还是要这个基本的样本。可以看。开始，说辫子妹的这个访问最能够呈现台湾民意，跑得太快啊，看不太到。欧康纳说，台湾有。参选的台北上柯文哲说，这三年后的事情，他目前局都还没有布，不用现在烦恼。以上就是梦想核子革命的简单介绍。老实讲啊，跟上一代主要就是硬体规格的升级，那另外就是说它的播放能力到达 8K， 剩下的部分功能都一样啊。你要它好用，认真讲就是你要自己去安装软体它才会好用。那如果你不安装软体，它就是跟一般的电视核子差不多，可以看 YouTube 啊、 Netflix 啊，比较资源高画质这样子。这个厂商这一次呢，它提供了十组福袋给大家，价值1280块。如果你想要这个福袋的话，在底下留言，那告诉我们最喜欢梦想核子革命的什么功能，那就有机会得到。我们在二月底的时候会抽出来送给大家。那喜欢这段影片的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